这是一只3两重的冰霜青蟹，这是一只1斤多的冰霜青蟹。咱们的少爷呢，重量1斤8两。是的，没错，它就是这么重。什么？你们说少爷为什么不动了？我也想知道他为什么不动了。上午的时候还好好的，下午我就看他这个状态不对啊，保持这个姿势半天没动静了。我赶紧检查一下，它是真的凉了，真的是380块养了1个月，还不到1个月，就这么凉了。当时我就给它拿出来检查了一下，它确实是一点生机都没有了，它完全不给我机会。前几天状态还好好的，连续秒了2只赤甲红，结果今天就不行了，突然就凉了。它要是提前有点预兆，状态不好了，半死不活的，我还能给它趁热。现在它凉透了，我想吃也来不及了。之前从网上就查过，这个死亡的螃蟹是不能吃的，因为里面细菌太多了，吃了它一不小心容易吃席，那就算了。这么大的青蟹，我们把它做个标本如何？不过这几天有点忙，先顾不上，只能先给它请到我的螃蟹太平间。对了，那天放进去那个蛤蜊，它也没吃，最后那个蛤蜊也挂了。我估计可能是水质变化导致的。你看，我给它那个蛤蜊直接扔到摆蟹缸里，这缸里的花盖蟹上去就啃了，证明这个蛤蜊的肉质是没有影响的。少爷的死因很有可能就是水质恶化导致的。那既然它都凉了，那咱就不管了，还是老老实实养一些青岛本地生物吧。你看这2个缸内恶霸，2只小比目鱼，看见我就往跟前凑。已然是混熟了。前几天找这个全身是毛的螃蟹不是没找着吗？今儿我就在礁石区里看见它了。它原先的地盘被花盖蟹抢了，现在躲在另外一块礁石里面，看上去状态还不错。观察整缸的时候，我就发现红虾子怎么今天没躲起来？再仔细一看，身下怎么还有一只花盖蟹呀？我懂了。之前呢就说过这个赤甲红全公的，但后来呢咱也看到过母的赤甲红。从外形上看，赤甲红和花盖完全是2个品种，它们竟然在缸里配上了，证明咱缸里的水质非常好，都让2只螃蟹有繁殖的冲动了。我查了一下，螃蟹的这个交配期大概就是12月份到明年的春天，从时间上来说是正赶趟的。据说这玩意儿一次能产几万个卵，这如果全孵化出来，咱摆蟹缸里还不得爆炸了。我现在比较好奇的是，这个赤甲红这么大，花盖蟹这么小，它俩尺寸合适吗？反正是配上了。据说这螃蟹一次的时间能长达2个小时。我的天哪！你这个比目鱼怎么啥都看呢？少儿不宜啊，离远点。架了一个手机，录个延时摄影观察。咱再观察一下缸里其他的生物。这只虾虎忘什么名了，长得跟大老黑似的，真的丑。它这个个头比入缸的时候大了不止1圈。我估摸着在缸里没少吃东西。这旁边还有一只小的花盖蟹，确实啊，这花盖蟹好像基本都是母的，赤甲红都是公的。上次码头捡回来的这个小螃蟹还有好几只，具体啥名字我又给忘了，记得的在评论区打一下。缸里的螺都爬外面了，就是那只类似砗磲的这个。它还很有数，就在这个玻璃沿上。它要是再往外爬掉下去，我可就找不着它，它也就无力回天了。是不是这螺不能长期待在水下呀？在水里待久了不舒服，就自己爬上来了。缸里前几天这个五角海星不是分裂了吗？今儿我发现了，它这个伤口愈合了，看来是不会继续再分裂了。有可能是水质太差导致之前的五角海星不停的分裂。现在缸里的水质是明显变好的。举个简单的例子，你看这些礁石上长了很多咱捡回来的这种海菜，这等礁石上长满了，这生态就更完整了。这也是水质好的一种表现吧。因为时间太晚了，这个红虾子和这个花盖的故事还没有结束。网上说要2个小时，我这观察了就已经1个小时了，它还是没有结束，真挺让人羡慕的。说实话，我就把工作室的灯给关了，只留下1盏灯，方便拍摄。延时，这小河豚是还有2只啊，之前记错了，以为就1只了。以下这段视频是我用手机录了将近8个小时的延时，直到手机没电，虽然只有短短30秒。可以看到，在我拍视频大概过了1个多小时以后，他俩就结束了战斗，溜了，一溜烟不跑了。然后红虾子在原地歇了得5、6个小时没动弹，一副气喘吁吁上不来气儿的样子。看来繁殖也是一件很累的事情，它得起码缓了4、5个小时才从沙子里爬出来，躲到别的地方去了。我这个视频也没有在后续录到它，一直等到早上没电自动关机。现在缸里是有2只大的赤甲红的，这是咱去码头买的。你看旁边这一只就是我自己抓回来的小赤甲红，这只是只母的赤甲红，很少见啊，平时这玩意儿见到都是公的。这俩在这旁边已经对上眼将近1个小时了，不会也发生点什么故事吧？可能是看见我有点害羞，这个大的赤甲红没有再进一步的动作。看来螃蟹这个大小差异大一点也是没问题的。为了犒劳他们，今天我又化开了一条小鱼儿，看了一下也记不起是什么品种了，好像不是光鱼，反正放的有点久，有点是僵尸肉的感觉了。放到缸里给缸里的各种螃蟹啃一下，可以看到个头大一点的花盖蟹、赤甲红都上来分了1杯羹，就后面这个4齿鸡蟹傻乎乎的离得这么近都不敢上来啃一口。
最近百蟹缸2.0好几天没喂食了，所以现在这螃蟹都是比较饿的，吃的也比较主动，比较积极。这条鱼也就是1个半小时左右就吃的只剩头了。缸里的大花盖是比较多的，我也不确定旁边这一只是不是昨晚上交配的那只。我把鱼头单独塞到它的嘴边让它啃吧，毕竟百蟹缸变成万蟹缸就得靠它了。你们觉得能孵化出来不？